好，这个例题也是跟上一个例题类似，它电场呢这次也是一个平行偏振啊。平行偏振的话，你要注意，它是除了用边界条件之外，我们还要用到它的波是横波的这个特性，才能够求出它反射波跟穿射波的振幅。好，这里说在空气里面行进的一个均匀平面电磁波，它电场的向量是这个形态啊。那么它是朝，你看它就知道，它有两个电场，有两个分量啊，电场两个分量 ，OK。好，那么它入射于 z 等于零的理想导体平面，现在要求这个波的频率跟它的波长，还有写出电场磁场的实谐形态，求入射角，求反射波的电场跟磁场，空气中还求空气中总电场跟总磁场。好，我们首先呢，你就把这个图画出来啊，这个图啊画出来。那么你画出来以后啊，你才知道它这个是从哪一个方向入射啊，哪一个方向反射。OK， 好，这是理想导体，它往 z 方向行进，这个就是界面啊，理想导体跟空气的这个界面。那么我们看它电场呢，是电场的向量是 y 方向跟 z 方向啊，有都是正的，都是正的。因此呢，它就是电场哈，电场如果都是正的话呢，那么我们知道它电场一定是往这个方向啊，这个方向 ，OK， 啊，这个方向。好，我们假设它入射是这个方向好了，入射波的方向是这个方向，这是它的入射角。那我们首先把行进方向的单位向量一定要写出来哈，我说过好多次了。然后这是波面上面任意一点的位置，这个。都是这个样子写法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令向常数贝塔 1， 令向常数是贝塔 1， 好，于是呢它的向因子就是这个东西啊， exponential 负 j beta 1 ki dot r 啊， ki 就是它的行进方向。好，那么我们就把这个 ki dot r 写在这里，是 y sin theta i z cosine theta i。 好，那么它题目告诉我们呢，这个电场的向常数是这个东西啊，于是我们就可以从这个括弧啊，就是 beta 1乘上这个括弧要等于6乘上括弧里头的这个量，于是我们对应来看，我们就知道 beta 1 sin i 就相当于这个地方的啊负的6根号3。好，那么这一项 beta i cosine theta i 呢，它就等于正的啊正的6个 radians per meter。要记得这个单位一定要写出来哈。好，我们现在就解这两个式子啊，两个式子。那我们知道，我们把这两个，这个一个是 sin 一个 cosine 啊，这个式子平方加这个式子平方就是 beta i 的平方啊。那这边啊，那这个就变成啊 beta i。y 平方加 beta iz 平方开根号，
那就是这个啊，那么等于12个 radians per meter。 好，那么 beta 1知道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求 sin theta i 啊，可以求 sin theta i， 因为你把 beta 1 12带进去嘛，对不对啊？12 sin theta i 等于负6根号3，那你就解除 sin theta i 是负的二分之根号3。 cos theta i 呢，你把 theta i 带到这里来，就是它得二分之一。所以从这个关系呢，我们知道 theta i 就是60度啊，这个就是60度，当然它 theta r 也是60度了啊。好，这个就解除我们就知道它的 beta 1 beta 1i beta iy beta iz 跟 theta i 我们就知道了。好，那么我们就看这个 beta 1，现在要求频率，对不对啊？你求频率我们从哪里知道呢啊？我们从这里看就知道啊，这个 beta i 是等于 omega 乘上根号 mu 零 epsilon zero， 那么这个 omega 就是二派 f 啊，所以从这里我们可以解除这是二派 f， 然后根号 mu 零 epsilon zero 是的导数是光速，或者这个就是光速的导数，因此我们就可以从这个式子，因为 beta i 已经求出来 beta 1， 应该 beta 1、啊、应该 beta 1才对啊，求出来了啊，那我们就可以求出 frequency 啊， frequency 求出来以后呢，我们把角频率也求出来，因为角频率才是我们在波函数里面呢常常用到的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求波长，波长就是光速被 frequency 来除啊，光速 frequency 求出来了啊，那么除一除就是这个值。好，所以 part A 的部分呢啊就是这样，所以你一定要注意啊， part A 的部分你一定要把它的项常数写出来啊，这个是标准形态的啊，这个是题目给的啊，比较这两个，那你才可以求出啊，求出这个贝塔了跟这个西塔 i 啊。贝塔最好我们这里改一个贝塔 1 好了啊，贝塔 1， 因为它是在就是这个介质嘛啊，它这个入射的跟反射的贝塔都一样，都是贝塔 1 啊。第二个，写出电场跟磁场的实谐形态，那我们先求它的向量形态，再求它的实谐形态。所以我们这里就把电场的向量形态，这是它给我们的啊，就写出来，由电场的向量形态我们带入这个式子，我们就可以求出 H 场的向量形态，这是入射角啊，入射波的 H 场。好，我们带进去，你看 KI 我们不是写出来了吗？所以你一定要写，你不要等到这个式子才出现的时候啊你再来写啊，这个不好，那你就先写，因为你图画出来了再画再写这个就不会错啊。你在这个地方，很多同学做题目他就不画图，然后凭空想，那你常常会想错了啊。然后把这个式子带到这里来，于是我们把这两个 cross 一下啊， cross 一下。好，那 ay cross ay 当然是等于零了哈，那 ay cross az 呢，要看看，好，我这里还没有 cross，
这个地方只是先把它写出来而已啊。这个 sin 西塔 i 就是根号二分之根号三 ，cos 西塔 i 就是二分之一啊。然后你再把它 cross 的话呢 ，ay cross 这个没有了，那 ay cross az 是 ax 啊 ，az cross ay 是负 ax， 所以这两个，相减以后啊，就得这个值啊，得这个值 ，OK， 啊，当然要背这个除一下。于是呢，我们就可以，也可以把它写成这种形态啊，就是说这个也可以写成这种形态。好，这是 HI。那么知道这个以后，我们求入射波的电场跟磁场的，哎，好，那么我们接这里，这是反射波。那么反射波我们要假设，先假设它是这个样子啊，假设它是这个样子的反射波，它的 amplitude， 因为它是什么呢，它是一个平行偏振，所以它有两个分量啊，两个分量，所以这个东西实际上是包含这两项啊，这个电脑这个平行就写不出来了啊，这个是平行分量，这个是垂直分量，啊 ，OK， 好，那么这个就是说跟界面平行，这个是跟界面垂直哈、啊，跟界面平行的是 y 分量，跟界面垂直的是 z 分量 ，OK， 好，那么我们由电场的 y 分量。一二是这个东西，现在我们就是不知道，到底这个值是什么？这个值是什么？我们不知道啊，这是未知数啊，你要求啊，要求我们怎么求法呢？我们当然要用在界面的地方，就是 z 等于零的地方，啊，电场的切线分量，就是它的 y 分量，要相连续。好，那么。我们就看这个切线分量就是这个啊，切线分量，这是我不是相连续哈、啊、我们先看这个tangential component 啊， tangential component， 因为这是总电场哈、啊、你要求它的连续性啊，要利用这个连续性的话，我们一定要用总电场。好，这个就是入射电场的在界面的 y 分量啊，入射电场，那么它只有这一部分啊。你看它的入射场啊，入射场的 y 分量只有这个5ay， 然后乘上项乘数啊，然后 z 要等于零哦，在 z 等于零的地方。这个反射场在 z 等于零的地方，它的切线分量就是这个啊 ，OK， 然后 z 等于零，它的项常数就是这样子。好，于是入射场加上反射场，这个是它的总的电场，总电场就把这两项加起来，它要等于什么呢？等于另外一个介质的总电场的切线分量，但是另外一个介质是理想导体，所以它不可能有电场，因此就是零，所以我们把这个式子等于零，那你就可以解出这个啊，平行分量 EO 平行分量等于负的五倍的五个volt per meter， 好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个带到这个式子里面来，啊，这个带到这里来，我们就得反射场是这个东西，
啊，这个知道了，但是这一项还不知道啊，那怎么办呢？因为它是垂直，它跟界面垂直的分量啊，啊，那我们用电场的，我们一向都是用电场的切线分量，无条件的相连续，啊，垂直分量只有什么分量呢？电位仪的分量，啊，而且它还不一定连续，它要看你这个界面上面有没有表面电荷密度啊，这个我们都不知道就不能用啊。那怎么你现在还有一个未知数，我们怎么办呢？啊，就要由这个电磁波是横波这个特性，我们把 KR 就是反射波行进的方向与反射波电场的方向 dot 啊，这是总电场啊，等于零。好，那我们这 KR 我们算出来是这个东西啊，总电场 amplitude 是这个啊，这个 dot 这个，你就把它 dot 起来，那这个第一项就是啊，负号负号，负负得正哈，啊，不是这个，我们第一项是负负得正 ，OK， 然后二分之五根号三。啊，第二项呢，啊，这个 dot 这个呢，啊，它就是二分之一了，啊，是负的，啊，这个要等于零，好，你就这里可以求出，啊，这个垂直分量出来，啊，垂直分量，那所以 ER 我们就把它求出来了，啊，反射波的，反射波它的电场总电场我们就求出来了，好，反射波的磁场我们就把它带到这个式子里头来，好 KR 因为我们已经知道 sin theta cos theta R 就是 sin theta I 就是 sin theta R 就是 sin theta I cos theta R 就是 cos theta I 啊，那我们就直接用这个式子啊 cross 刚刚得出来的这个然后把这两个做 cross 啊，做这个外积啊，于是就变成啊这个量 OK。好，那么我们十根你可以再约一下，十根一百二约掉哈，就变成这个啊。好，这个后面呢，这个地方你给它写一下 ampere per meter。啊，单位要写一下 ampere per meter， ampere per meter 啊。那么电场呢？因为它好像它题目就没有给我们哈，啊，题目有给，所以这个地方要，这 ampere per meter 这里有了啊。啊，这 volt per meter 不是这个。好，最后你这里写一下，这是 volt per meter， 这个地方补一下 volt per meter， 然后这个地方 ampere per meter。好，最后一个，它要求空气里面总电场跟总磁场的，我们先看它的向量形态，向量形态知道了，我们就可以求它的，就可以求它的这个向量形态，没错。好，我们把入射场跟反射场的啊反射场它的向量啊向量形态写出来啊，这是包括方向都在里头啊。好，你把入射场反射场写好，然后把这两个呢共同项提出来，前面这个是共同项啊 ，y 的这一项共同项提出来 ，z 呢就乘进去，啊，乘进去，好，然后这两个 exponential 这个相减，它是等于二倍的 sin 二 j sin 这个哈，啊，
这个地方有个 J 才对啊，因为这个是 cosine 六 z 减 J sin 六 z， 这是 cosine 六 z 加 sin 六 z， 所以减一减的话呢是两倍的 J， 这个地方加一个 J 好了啊，十的前面加一个 J 啊，加一个 J， OK， 这是把漏掉了。然后 H 场呢也是一样，把这两个入射场跟反射场加起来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写出这样子的啊，把共同项提出来，里头就是这两个加起来就是 cos， 这都是实数项啊，实数。好，那么这就是空气里面总电场跟总磁场的向量形态，我们看看题目啊，没错，它只要求向量就好了啊。啊，这个题目啊，就是各位要注意的，就是每一次我们要求贝塔或者是西塔 i， 你一定要从这个向常数着手，所以你要把标准的向常数写出来哈。入射波向常数写出来啊，当然你要第一个你要把入射波的行进方向写出来了啊。好，那么这是第一个要注意的。第二个就是说啊，因为它有一个量啊，不能由这个界面条件求出来，所以我们还要加一个由电磁波的横波这个特性来求啊，这个千万要注意哈。好，那么我们第七章我们就介绍到这里。